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甘肃灾区捐赠，黄晓明、赵丽颖冲先锋，林志玲台湾省首位献爱心艺人。有多少人因为甘肃积石山县发生 6.2 级地震彻夜难眠？灾区的灾情让全国各个地方的人十分牵挂。身为娱乐圈的明星，身为公众人物，这个时候的公众人物职责也体现得淋漓尽致，纷纷在社交媒体上发文为灾区祈福。一方有难，八方支援。当地震发生后，韩红基金会第一时间制定援助计划，向灾区捐赠200万元救助基金，包括100万现金和100万物资。因为冬天的缘故，很多的物资都是防寒物资和自热食品，不得不说韩红考虑得很心细。韩红身为歌坛当红的歌手，但是这些年有一些不务正业，把更多的精力都放在了做慈善事业上。每次有自然灾害发生，韩红的慈善基金都会第一时间伸出援助之手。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，韩红一次又一次地做慈善，感动了太多人。可是百人百态，即便韩红做了这么多的善事，还有惹来一些人的不满。在八月，韩红接受媒体采访透露一个消息，那就是有人举报韩红因做慈善敛财，让韩红很委屈。如果她这么喜欢钱，何必去做慈善事业，直接开演唱会就行了，又简单又省心。不得不说，这些非议韩红做慈善的人真是丧尽天良。如今韩红又用善心打脸了那些黑子。明星在很多人眼中是赚钱很容易的行业，但是捐款不是明星必须尽的义务。但是持续关注娱乐圈的吃瓜群众就会发现一个现象，那就是每次冲在捐款第一线的明星，永远有黄晓明、赵丽颖两位明星。翻看黄晓明明天爱心基金一直持续在做各种公益事业，只是因为这次甘肃地震再次捐献物资引发了广泛的热议，人红是非多。黄晓明身为当红明星，时常因为演技、身高等问题引来争议，不过在做慈善方面他从来不会被质疑，他积极做慈善的行动大家都看在眼里。赵丽颖不是非科班出身的演员，但是她天生有一种不服输的倔强精神，从默默无闻逐步成为娱乐圈当红不让的女明星。赵丽颖走红的同时，没有忘记自己身为公众人物的职责，尤其是在做慈善方面，每一次都是第一时间捐钱捐物。和黄晓明一样，做慈善在明星当中绝对处在冲锋陷阵的阵营当中。还有一位明星做慈善让人很意外，她就是林志玲。她是台湾省首位献爱心的艺人，很多明星做慈善可以为自己博取一个很好的声誉，但是林志玲不需要这样。如今的林志玲已经嫁人，早就过上了退圈的生活，现在的她把更多的精力都放在了家庭之中，但是她没有忘记自己曾经是公众人物，没有忘记做慈善。在暑期河北洪涝灾害发生后，林志玲也是台湾省第一位捐款的明星，当时就感动了很多网友，觉得她真正做到了人美心善。这些年有很多台湾省的明星在内的发展自己的演艺事业，但是论做慈善他们确实不积极。虽然做慈善不是个人义务，但是身为公众人物如果做慈善，能号召更多人加入到支援的队伍当中，只有人人献一点爱心，这个世界才会更加的美好。